所以移民的问题不只是德国会遇到的，包括台湾是未来也是要遇到的。台湾没有，台湾的法律事实上欠缺难民法，没有难民法，我们没有难民法，真的。对，事实上我们对移民政策也还没有做好真正的准备。对，可是台湾却是一个移民的社会，早已经是一个移民的社会，而且我们也都知道非常多的是外配啊，是或者说新移民啊，新台湾之子的问题啊，这些都其实都考验着台湾的政府。